最近赢球了，101比上99战胜快船啊，真的是非常的刺激啊！我看比赛看得非常的紧张，我真的非常的开心。我不知道你们有何感想啊？我一看到少爷赢球，我就感觉人生又有了意义啊！掘金队他们将系列赛扳至2-2平局，将会打天王山啊！我非常喜欢威斯布鲁克在那个场下跟队友庆祝握手的那种场面，真的是非常美、非常温馨啊，令人感到欣欣向荣。没有错，这轮系列赛我又看到了威斯布鲁克继续向总冠军发起冲击的一个希望。威斯布鲁克他因为伤病没有打本场比赛戈登他在赛后接受媒体采访时已经说得非常明确了，全队都要拼尽全力去弥补因为威斯布鲁克他不能打比赛而给球队带来的很多伤害。你们也都知道威斯布鲁克他对于现在这支掘金队到底有多么的重要。他在第一场比赛里拿到15分，占据替补席一大部分得分，然后呢第二场比赛拿14分，也是撑起了替补席。威斯布鲁克他就是掘金队当之无愧的替补席上的领袖。所以说在上一场比赛里，威斯布鲁克他受伤离场之后，掘金队其他的替补球员仅仅拿到3分，本场比赛加起来仅仅拿到4分，这对于掘金队来说一定是一个毁灭性的打击。威斯布鲁克他不能打之后掘金队的主教练他考虑让小乔丹、让钱查尔、让那个皮克特他们都上场去打一打，但是他们登场之后，你们也看到效果了，简直就是惨不忍睹，面目全非，直接被快船队几乎抹平了分差。所以说迫不得已主教练他干脆就不用了，直接让首发阵容拉满全场，累得筋疲力尽。这就是本场比赛给咱们呈现出来的最直接的观感。没有错呀，首发5个人基本上都打了42分钟以上，打到比赛最后5分钟的时候基本上都没有劲儿了，开始拖回合了，拖时间了，是不是？然后呢让快船队几乎抹平了20分的分差，这也是掘金队在体能上亮红灯的一个体现。所以说呀，这个家如果没有威斯布鲁克早晚得散呐。但是戈登他在本场比赛里创造了历史级别的绝杀盛宴，绝对是 NBA 历史上一幅名画。毫不夸张的说这一次绝杀真的让掘金队再一次拿回了主动权，在系列赛里也是占据很大的心理优势。全场比赛戈登他一共拿到14分、6个篮板、5次助攻虽然数据并没有那么华丽，但是非常的全面，而且数据并不能体现出戈登给球队带来的强大作用。你比如说他在防守端真的是令我感到震撼，你们也都看到了，他几乎全场比赛去领防科怀莱昂纳德，他就像是胶皮糖一样粘在莱昂纳德的身上，跟前3场比赛比起来已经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很显然戈登他更加的去崇尚强度了，他用凶狠的撞击，他用摔跤式的肉搏战去让莱昂纳德得不到很好的进攻机会。本场比赛在那个30岁年轻小伙戈登面前，34岁的科怀莱昂纳德他明显是碰壁了。你真的是没有办法，我就是比你年轻我就是比你经得起消耗在竞技体育里体能就是一切。所以说给我带来的比赛的动态感知就是莱昂纳德他被戈登彻底给冰封了，他被戈登防的嘴唇都发白了，精神萎靡，毫无统治力。不仅仅戈登在防守端给那个莱昂纳德制造了麻烦，在进攻端你们也都看到了，其实莱昂纳德他是一个3号位的球员，他是被迫推到4号位上。所以说当他防守戈登比自己体型大、比自己身高高的球员时候，莱昂纳德明显是非常吃力的。戈登在低位给莱昂纳德几乎打得体无完肤，这也是比赛给我带来的一个巨大的冲击也给莱昂纳德造成了很大的消耗。这就是本场比赛对莱昂纳德的一个完全的封锁。还有尼古拉约基奇身为掘金队的当家球星，本场比赛出战了43分钟，几乎打满了下半场比赛
疯狂砍下36分、21个篮板、8次助攻的大号准三双数据，投篮是25中14，命中率高达56%，三分球呢6中3，命中率高达50%。有的时候我就在想啊，约基奇奥他可是实打实的联盟第一人，3届 MVP 得主，以后能够跻身联盟前10的球员，所以说他在前3场比赛里啊，竟然被祖巴茨给防住了，这真的是让我难以接受。我也是在视频里一直都在抱怨，大家也都是知道的，一个传统型的中锋祖巴茨，他怎么能够防住一个划时代的历史级别的超级巨星呢？这样的结果啊，更是让我难以忘怀。但是令我感到欣慰的是，球迷们，经过3场比赛的适应之后啊，尼古拉约基奇他终于在第4场比赛里，也就是本场比赛再一次拿回了统治力。他在比赛里完完全全把祖巴茨玩弄于股掌之中，无论是外线3分，还是中远距离跳投、中近距离跳投、勾手金鸡独立，又或者是低位的梦幻脚步啊，持球面框攻击祖巴茨等等，这都是约基奇奥他惩罚祖巴茨的方式。他的武器库里简直就是千变万化，让祖巴茨奥像热锅上的蚂蚁一样找不到方向，像一个哭泣的孩子。约基奇他弹指间便可让祖巴茨灰飞烟灭，这才是我最爱的那个大胖子尼古拉约基奇奥，这才是一个超巨应该有的风采。还有布劳恩，他在本场比赛里打了43分钟，贡献17分、7篮板、5助攻也是比较全能。虽然布劳恩他的3分球很糟糕，8中1，命中率只有可怜的12.5%，他也拉不开空间，但是我依旧要给布劳恩树立一个大大的拇指。为什么？因为他在禁区11中7，命中率高达63.6%，他直接把快船队的禁区给凿碎了，他冲破了快船队的防线，威斯布鲁克的很多工作布劳恩他也都干了。所以说这个小伙真的是让我对他有了全新的认知因为布劳恩他在防守端同时也冰封了詹姆斯哈登真的是太棒太棒了。你们也都看到了布劳恩他是如何防守詹姆斯哈登呢？全场紧逼式的防守，疯狂的挤掩护，主动寻求身体对抗，完全不惧怕登哥他在体型上的一个巨大优势，避免了被哈登造犯规。这也是布劳恩他在比赛里有点冷静可怕的地方，他让哈登全场比赛仅仅拿到15分，他让哈登投篮11中5，命中率低至 45.5%。 说到登哥的时候我还会有一些重要的信息跟你们汇报一下。每一次哈登他跟祖巴茨打1-5挡拆的时候，你们看一看尼古拉约基奇他会疯狂的去换防，然后布劳恩他过来跟约基奇形成合围之势，或者是戈登跟约基奇去合围哈登，并且延误哈登的传球路线，从而让哈登他在球场之上慢了下来，也非常的被动。全场比赛哈登他仅仅出手了2次3分球，这也是他为数不多的机会。所以说掘金队直接拿掉了哈登在3分线上的威胁，这也是掘金队他们能够拿下胜利的根本原因之一该说不说，球迷们，尼古拉约基奇他在防守端真的是已经燃尽了。哈登他有7分是在第4节比赛里拿到的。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呢？因为在第4节比赛最后几分钟里掘金队所有人都已经跑不动了，没有体能了，所以说哈登他的1-5挡拆就打出来了，他拿到了一些分数，也是快船队几乎抹平了将近20分分差的最主要原因之一。还有小波特我必须要说一说他带伤打了42分钟真的是令人敬佩不已。他是一个硬汉，他改变了我对他长时间以来的软的一个认知贡献17分，命中4记3分球，并且这4个3分球可都是关键时刻，可都是顶着人头的。球迷们，他把自己的身高和臂展优势发挥的淋漓尽致，快船队没有人能对得上波特，他打谁都是错位。其实我早都说过，波特他只要正常发挥掘金队就是不可阻挡，天下无敌。希望波特
他在接下来的比赛里能够迎来一次大爆发，他能够打出那种砍30分犹如砍瓜切菜一样简单的情况出现，打出自己的身价，打出让对手感到窒息的回合啊！还有贾马尔穆雷，他在本场比赛里拿到13分7篮板7助攻，迷你型的准三双投篮是17中5，命中率低至 29.4%， 三分球呢5中1也不乐观，低至 20% 的命中率。虽然贾马尔穆雷他在比赛里也有很多关键球，但是纵观全场来看他确实打得非常一般，他也应该是被批评的。他几乎整场比赛给球队带来了比较大的困扰，但是赢球了，穆雷他就应该被称赞，他就应该有一些功劳的。所以说我们对他不要太过苛刻，毕竟他也是带伤出战。第4节比赛最后几分钟的时候，贾马尔穆雷他确实运球过半场都有点费劲被快船队防的比较窒息出现了几次致命失误，也是快船队他们把分差追回来的最主要原因之一从这里咱们就能够看出来，威斯布鲁克他真的得尽早的回来了。如果没有威斯布鲁克掘金队他们可以扛过这一场比赛，但是他们能够扛过下一场比赛吗？这是一个大大的问号掘金队的阵容深度是非常依赖拉塞尔·威斯布鲁克的。所以说我还是那句话，威斯布鲁克他就是掘金队的 X 因素，他就是这轮系列赛走势的一个最重要的人物。如果下一场比赛威斯布鲁克他能够满血复活的话，那么掘金队他们依旧占据最大的优势，他们拿下天王山的概率依旧是要超过快船队的，因为掘金队他们的整体实力一定是在快船之上的。一旦掘金队他们拿下天王山大战，我可以告诉你们快船队他们的大势可能已去了。为什么？因为掘金队的球员他们更加的年轻他们去缓冲自己身体机能的那种状态是更加合理的。你看看快船队，登哥都已经36岁了，他打完前3场比赛之后，在本场比赛里他尽显疲态，然后呢，尼古拉约基奇他已经完全适应了祖巴茨的存在，接下来他一定会强势反击。莱昂纳德随着本轮系列赛的深入你们看不看？莱昂纳德他的体能也开始亮红灯了，他也开始变得越来越憔悴了，是不是？巴图姆呢，他的岁数也大了，在篮球的世界里他的年龄也是过了花甲了。所以说快船队他们的底牌已经全部亮出来了，已经开始拼刺刀了。然而一旦到了拼刺刀，一旦到了绝境，一旦到了困难局的时候，掘金队他们的稳定性就会体现出来。所以说这对于快船队来说绝对是一个噩梦。所以说掘金队他们很可能要掀桌子了。这就是我对掘金他们打完本场比赛接下来的一个走势的综合评价。所以说让咱们拭目以待吧。那好了，球迷们，暂时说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点赞评论加关注，谢谢大家。